好，那我们接下来要讲那个303S1Y1的这个组合图的绘制哈，要怎么去做一个绘制？好，那一样在绘制之前，我们先再复习一次它的整个动画的流程，是长这样子的。好，拆开的状况，这盖子、齿轮轴下面有两只，对不对？这里有一个梯形板，然后齿条。好，那整个安装回去的状况是长这样子的。好，那这样应该是 OK 了。好，这样应该就蛮清楚了。好，那这里应该知道之后，我这边也有把它整个就是这里破掉的位置给弄出来。然后这个轴哇，这个轴忘记破，那我点着好了。好，点着加就当做它没有破掉，不然现在改也很麻烦。好，所以转正之后，现在这一个区域哈，现在这个东西就是长这样子。好，可以去对照一下。啊，这根是不破的哦，轴是不破，红色就代表不破好了。然后其他地方像这个螺栓也是不破的，啊，这个螺栓还有这个轴，现在选起来蓝色的都是不破的，然后其他就是参与剖面哈。好，那你应该也可以看到有一些地方它是会被挡住的，像这个齿轮轴有没有？它的这个结缘还有一些底部的这个地方是会被挡住的，所以这个部分是长这样子的。稍微翻转一下给各位看，好 ，OK 吗？好，整体的这个背面啊，还有前面的状况，大致上是这样子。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先来做一个建模的动作。那上一题我们已经先把它的这个齿轮轴和齿条的部分已经建模完毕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是去建造它这个其他的零件。好，先把这个弄好，抓上来。好，来，首先是零件一的部分我们就先把零件一给建出来吧。零件一的这个位置，那根据试题要求，他有跟你说，要我确定有没有开声音到底有没有开声音好，根据试题要求，他有说一样1:1绘制什么图组合图，对不对？好，然后出在一张 A3 图纸上面。好，依照零件所示的尺寸，只绘制试题中组合图的什么视图？右侧视图。好，它只需要画右侧视图，所以包含零件一，你也只需要画右侧视图就好了，然后不会起这个剖面线箭号，有没有？这里就出现新的东西叫箭号，标注变更设计 SY 以及全高尺度，这些东西都要标出来。好，那组合图需要将什么东西键6装配在于 A 处，也就是说我们的 A 处在哪边呢？我们去找一下，这里是不是有 A？好，那这两个洞就是给谁装的？就是这一根螺栓装的，也就是这两根螺栓要装在这个地方。好 ，OK 吗？这样应该就很清楚了哈。好，来，那如果 OK 的话呢，我们先从零件一的这个绘制开始。来，零件一的主中心轴呢，我是以这一条当做我们的主中心轴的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是我的主中心轴，OK 吗？然后再用这一条去偏出其他的中心位置哈。好，那 OK 之后我们就开始吧。来，首先 SL， 我们先把我先把它改成白色的哈。好 ，SL 先画一条中心线。好，这一个中心呢，我们先来看它有碰到的圆是不是 R 问号以及谁，以及来这个地方我去投射过去，看看是谁哈。来，是不是就这里530的位置，对不对？好，那这个 R 问号在哪边去找呢？我们去找一下哈。来，这个 R 问号就是在它写在哪里啊？突然忘记了。等一下，我看一下 S 在这里。好，来 X 是不是在这边？那他已经跟你说了，这边的 S 是60，这边的 S 来看一下这里的 X 已经知道尺寸是60了。好，给它改一下字体好，这里的尺寸是60，那这个地方实际上就是我们这整个零件的什么径，也就是这边到这边的直径嘛，对不对？好，那既然这边是60的话，既然这也是60的话，那不就代表说，来我把它的这个弧给标志那个标出来它弧是大概这样子，对不对？代表说它的这个
弧的周长啊，不是周长，它的这个半径就是多少？60，直径60，半径不就是30嘛，对不对？所以问号是不是就等于多少？这个 r 问号就是等于你的什么东西？它就实际上就是等于你的 x 除以2啦，好 ，OK 吗？这个 r 问号的地方，这个问号就等于你的 x 除以2，好 ，OK 吗？那以现在来看的话呢，就是说，如果今天是 s1 除以2的话，那是不是就等于多少？s1 除以2的话，就是 s1 是60嘛，除以2，那就等于多少？30，OK 吗？好，这个大概知道一下哈。好，来，那所以既然是30的话，我们就可以先去标注它的这个半径是30，然后这里有一个30的孔哈。好，所以 C， 好，选这个地方 D30，好，然后再直接打30，好，这边就 OK 了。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这个圆的部分 OK， 我们来画下面的圆。那下面圆是不是它是怎样？它是先从这个中心位置呢，怎样子？让我们看一下，从这个中心位置，好，拉到这里来，先往上多少？24，再从这条线往下多少？53，所以先往上偏24，再往下偏53，好，所以 O 偏移24，再往下偏53，好，偏下来。好，是不是就到这里了，对不对？那这条线是不是就是这两个圆孔的中心位置？那这两个圆孔的那个中心距多少？60，对不对？所以我就直接从这一条 O 偏移60除以2，好，偏过来，偏过去。好，在这两个地方去画圆，这个圆的直径是多少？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不是就是它投射的位置？这个地方，对不对？好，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的直径多少？3乘 9， 对不对？好，那这个3都已经有跟你讲3了哦，也就是说，来这里就1、2，第3在哪里？第3就在这里。好，这就是我们的3，1、2、3，好，3乘 9，所以这3个孔都是直径9哈。好，选它 D9，好，然后这里也是一样 C D9，好，这里 OK 了。好，那接下来是上面这个地方，上面这个地方是不是就从我们这个圆孔往上偏多少？92的位置，好，就可以到了，对不对？好，所以 O 偏移92，从这个圆孔往上偏。好，这里有的就是刚刚3乘 9的 9以及 R10，对不对？所以这边我就 C 选这里 D9，好，然后一样 C 直接打10，就是半径10。好，这么一来，这一些地方是不是就 OK 了？好 ，T R 我们先选这两个圆孔当做边界，修掉多余的这个中心线哦。好，那 T R 选这个当边界哈，我们把这一边也修一修好了，反正待会就都用啊。这一条是谁？这一条就是我们待会要画的这个地方，好，这条中心线，啊，这个地方也可以稍微修整一下，好，修掉，这样比较不会乱了，好。好 ，OK 之后呢，这些孔都 OK 了，对不对？那我们来画上半部这个地方，来可以看到这里哦，它有给你一个标注的位置，这个地方是21，所以其实我是直接这样子去算，你就不用再去想说谁减谁。所以既然这里是21的话，是不是从顶部往下21就可以到达它这个平面，对不对？所以我就直接这里画一条 L 哈，来拉过来，然后 O 偏移21，把它偏下来，这条就没有用，那这个地方呢，我先拉这样子，对不对？然后 L 直接一样，这个地方我也随便拉就好了，这里随便拉。好，那这边 FR 半径为0，好，先把它修过来。这里是不是就尖的，对不对？然后这里是有圆角的，那位标注圆角为 R3，对不对？所以一样 ，FR 半径为3，好，修过来，这里是不是就 OK 了？好，再把这两个地方给它盖下来。好 ，TR 空白键2下把这里修掉，这里做导圆角 ，FR 半径为3，好，导圆角，好，这条你就可以拉过来了。好，然后 TR 选择这一条还有这一条当边界，然后把这里修掉，来上半部是不是 OK 了？然后 TR 我们再选择这里和这里当边界，把这里修掉，来这个形状是不是就出来了？对不对？好，接下来是下面这个板子，这里是不是有一个板子？好，这边。那这个板子它我跟你说它的宽是80，那高的部分呢，我们是从这整个中心去偏出来的，所以我们先除以宽的部分80嘛，
来80的话，O 偏移80×2，好，左右各偏40，偏过来。好，那另外呢，你可以看到，这一条中心线呢、这一条中心线它刚好跟你的板子是怎样齐平的，有没有？从这个地方去看，也可以看到它是齐平的。好，既然是齐平的话呢，那我们就直接把它补过来就好了。好，这个地方给它补过来。好，拉线的方式把它补过来。好 ，OK 吗？好 ，OK 之后呢，我们再去看哈，来这个孔位到底板的位置是13，所以我是不是直接以这个孔位的中心线 O 偏移13把它偏下来，好偏下来，然后板子的周围都有一个半径为5的这个距离哈，所以我就 FR 半径为5，就直接给它导圆角，这里导过来，这里也导过来，这边导圆角，这里导圆角，好，这样子这一区是不是就出来了 ？OK 吗？好。那这一区出来之后呢，我们再来处理一下这个地方哈。这个地方它是有圆角这样导上去的，好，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先做导圆角的动作好了哈。那这里的话，我用 FTNR 半径为3，好，这里的圆角是3嘛，对不对？好，给它导过来，好，那这一条线你就可以直接把它拉到这里来了，好，这一区是不是就 OK 了？好。那这里也是一样哈 ，FR 半径为3哈，把它导过来，好，这里也是把它拉到适当位置就好。好，那接下来是这一区，它有切掉一个，它有切掉一个平台哈。那这个平台你可以看到它是怎样，它从中心往左边偏28会到这个平台位置，再从顶部往下偏51，有没有？28和51是这一个平台的切割的位置，好，所以 O 偏移28。中心偏过来，再从顶部偏51的位置偏下来。好，这里 FTTR 改成修剪，半径为0，这里把它修掉。好，这个地方你可以把它延伸，也不用延伸，你直接用那个 FR 半径为0的方式把它直接吃掉。好，吃成这样子。好 ，OK 吗？好，那这个地方呢，你就可以 TR，好，选这里当边界，把这里修掉。好，这边也可以修掉了。好，不能修的地方呢，这样子哈 ，TR 空白键2下，直接把它硬修，把它修掉。好 ，TR 选择这里当边界，这是我们中心线，把它修掉就好了。好，那这么一来，我们0键1的这个外形的部分就结束了哈。那接下来我们来处理内形的位置。那内形有一个 phi36的孔，那孔深呢则是52。好，所以这边的话我就 O 偏移52，先把孔深偏进来。好，然后空白键36×2去偏它的半径出来哈。好。FR 半径为0，直接把它用修剪的方式把它修过来。好，这一区是不是就出来了？好，那另外这里要特别注意哈，这个孔哈，它是会被我们这个放齿条的地方做贯穿的，所以这一边呢，你 TR 选择这里当边界，中间这一区是要把它剪掉的 ，OK 吗？好，那接下来这里是不是也有一个孔？这个是一个 phi 多少的孔？它是一个 phi 15的孔，对不对？好 ，phi 15的孔。好 ，phi 15的话，O 偏移15×2。好，偏上来偏下去，好 ，TR 选择这里当边界，把这边修掉。好，那另外呢，这个地方有倒角，这个地方有倒角，所以我就直接 TR 空白键2下修掉这2区。CHA 好 D1 好，选择打错了 CHA D 好，那未标注倒角都是1，对不对？好，所以打1，好，直接把它修过来。好，这个地方也是有倒角，对不对？好，修过来，好，修过来，修过来。好 ，L 直接拉线把它拉过来哈，我刚刚没有拉到，重拉，这里拉线给它补回来。好，那这一区我们这个上半部是不是 OK 了？那下面这个地方还有灌这个螺纹孔的部分，这个螺纹孔可以看到它的距离，来这个底部的距离是不是有写11？也就是从这一个中心位置这里，它是从这个中心位置。然后往下偏多少？偏到这里来的距离就是11嘛，对不对 ？OK 吗？好，那 OK 之后的话，我们就直接从中心偏移11，好偏下来，好，然后 TR 选择这里当边界哈，我们把这里修掉，来这地方是不是就有了，对不对？好，那这个部分呢，你就可以先把这几区你确定是长中心线的，先给它换长中心线了。好，这个我就直接换短中心，这比较短。先给它换短中心，那不先换也没差啦。好，那这个螺纹孔它有跟你说，来中心距离是40，
好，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 O 偏移40×2，偏一边就够了，因为另一边等下我们近色的哈。好，这一区出来之后呢，我们就 TR 选择这里当边界，先把它修掉。好，这是一个 N 几的螺纹孔 ，N6的螺纹孔。好，既然是 N6的话，就是 O 偏移6×2半径3，偏过来偏过去。好，空白键重复上个直译6×10，哦 ，N 几就是那个几除以10嘛，对不对？好，一样偏进来偏进来。好 ，NA 负自性质，内线是初实线。好，那没有弄到。外线的话呢，则是我们的螺纹线，也就是细实线。OK 吗？好 ，LEN B 3，我们先把它延伸出去。其实这个先不用延伸也没差，因为待会我们装螺纹的时候，应该说装这一颗的时候，它又要重新调整。好，先不要延伸，我们都先不要延伸。好，先画个大概出来就好了。好，那所以这边 NI 好，直接这一区把它选起来，近色过来。好，这个怎么没改到？好。这是不是近色2条？没有。好，那大致上我们的这个外形的部分就完成了。好，那这边的话一样这个孔是整个贯通的，所以要选这里当边界把它修掉。那这一件呢，先画这样子就好了，因为待会我们装进去之后又有一些线要修，所以干脆就是先画这样子。第一件先画这样子就好。好，先不要去画其他的东西，等东西装进去再绘制哈。好，第一件结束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二件的部分。来，第二件它是一个盖子哈，它是盖在哪边的？第二件实际上在这里，这就是我们第二件 ，OK 吗？它直接插进来了，这个盖子直接插进来，插到这里来。好，那这一件呢，实际上就长这样子。好，这是这一件的状况 ，OK 吗？好。那实际上这里的这个剖面位置就是它实际上就剖这里了。好，要剖这边 ，OK 吗？好，待会把它切2个画面好了。好，这一件是剖这里，这边，好，这样刚刚很清楚了哈。好，这个地方，所以它这边就是我们的这个视图，好，也就是没有剖的时候的状况长这样。那但是呢，现在的问题是怎样子？我们盖进去的方向是这样子然后它剖面的，你看它这个剖面线，它剖面线切这样子呢，也就是说它应该是旋转成这个方向，有没有？组合图它旋转这个方向，然后从中间，也就是从这个平面去做切割的 ，OK 吗？它从这个平面去做切割的，好，那切割掉之后呢，来我们到底说会长怎样子？我们如果今天以这个方向去切割，它应该说等一下，以这个方向这个平面去做切割，好，切下去之后，来这样切下去，它到底说这个盖进去的位置是不是就长这样？就这里，现在盖进去的位置。OK 吗？所以它应该是要长这样子，但是它给你的视图呢，它给的是哪个方向？它给的是这一个方向，也就是这个方向 ，OK 吗？然后它给你的剖面位置呢是这一个剖面位置，好，这个剖面位置，好，然后另一个视图在这里，所以相对我们要试着把它翻上来，好，待会就是要把它翻上来，好，翻上来之后才怎样子？才去给它做这个切割，好，所以它应该是长这样子的 ，OK 吗？好，也就是这样子。好，那这个实际上你不用先画这2个视图，为什么？我们可以知道说，其实下面这个地方来，你看这个 phi45嘛，phi45不就是从这个地方到这个地方嘛？好，就是这整个圆对不对？有没有 phi45就是这样来的啊？好，所以我是不是实际上只要去知道说，好，这里的直径 phi45，然后它还有跟你说什么东西？它还有跟你说，我的厚度全部是10，那扣掉上面的5来，你底板不就是10减5等于多少？5嘛，你这个地方就是多少？就是5啊 ，OK 吗？这个地方就是5嘛。好，那45和5，我是不是就可以直接画来 REC？ 好，45 tab 5，好，先画矩形。那上面这个地方也给你了，它是一个36×5的矩形，对不对？好，所以一样 REC， 好，来36 tab，36 tab 5，
好，然后 N 装进来，把它装到这里来。好 ，TR 空白键2下，直接把中间这一段给它修掉哈。好，直接从终点的位置拉一条中心线出来。好，这个地方是不是有孔？对不对？这个地方是有孔的哈。好，这个孔就是这个地方的孔啊，这个 Phi 15的孔，对不对？好，然后我们也知道它的倒角都是1×45度，然后底部呢则有一个圆角哈，所以我们先把这些东西做出来。来 ，O 的话就是15×2嘛，好，孔的部分，好，除以2，除过来。TR 空白键2下，把中间修断之后 ，CHA 哈 B 好，选择1，直接做一个倒角的动作哈，这里也有，好，这边也有，好 L 直接补线，好，把它补过来。好 ，FR 半径为1，好，直接把这一区给修过来。好，这个是他给你的这些条件嘛，对不对？好，那 OK 之后呢，好，这两个孔就不用理它了，因为这两个孔，你实际上你这个位置你看得到吗？你这样切下去根本不会切到孔啊，所以它是不是就只是长这样子 ？OK 吗？好，这个东西是不是长这样？好，这样应该很清楚了哈。好，好，那这是零件2的部分哦。那当你好了之后，来要记得在组合的时候呢，我们中心线都是先不用画的，因为中心线等下如果画上去会雷，好，它会挡你哈。好，H 直接给它按下去，我们真的有剖面到的位置在哪边？是不是这里和这里？好，也是随便放置我们的这个剖面线，等一下再去做一个更改哈。好，那就 M 直接把它移到这个位置来，待会是要装在这里的，对不对？好，我先把它抓过来一点哈。好，但是它是要垂直90度去装嘛，说 RO 旋转选它之后呢，随便点直接把它转正，好，转90度。好，待会这个东西是不是就是要给它装进来到这里的 ，OK 吗？好，这个地方我先放出来。好，零件2出来了，好，然后还有齿轮轴，对不对？齿轮轴我直接去偷这里的图哈，所以这边的 CO 我直接把这个图给偷出来，只需要图就好了。那这些字啊，你都可以先把它删掉。会建议其实你可以刚开始先把它丢到图层里面了哈，这个可以拉个大概就好了。好，这个也删掉，这个删掉。好，那这个是为了标注而产生的这个细直线也把它删了哈。好，中心线的部分，这种中心线可以删掉，但截线先不要删。好，那这个齿轮轴等一下也是一样，它是要安装到这里面来的。好 ，OK 吗？好，这个我给它拉过来一点。好，齿轮轴的部分，好是要装进去的哦。好，那齿条的部分呢？来，这个是齿条，是不是也要安装齿条？对不对？齿条你应该可以从这个地方去看到哈。我们从组合图这个位置，这是齿条，对不对？所以齿条实际上只会用到谁？它只会用到它的这个视图，也就是这个视图啊，它只会用到这个视图而已。好，所以这个地方你不用复制，你就直接复制这一个视图就好了。好，所以这边的话一样 CO， 好，把它抓出来。好，那这边的话一样哦，标注的东西都先把它删掉了。好，假想线你也可以删了，这个标注尺寸的这一些地方都删掉。中心的部分也是可以删，留下我们的截线哦。截线的话，待会就是要跟这个做配合的。好，那齿条的地方是不是就在我先把它放大概这个位置？好，就是待会哈。我们这个地方就是要装齿条的啦 ，OK 吗？好，这地方就是要装齿条进来的。好，这里为什么它要变蓝色？我刚刚没有改到，是不是？好，那这里 OK 之后呢，我们就去画来我们的这个零件5哈。零件5的话，实际上可以不用画，这个是可在组合图绘制，不需画出。好，这个零件呢，它可以在组合图的位置画制，是绘制不需要画出。它画出来之后是不是长这样子，对不对？那这个零件是谁？这个零件实际上就是这个组合图的这一块了。好，这一块有没有？它是装在这里的。好，它是装在这里的。那在没有剖的时候呢，就是长这样子，有没有？它是装在这边的。好，它装在这里。好，当它剖掉之后呢，来剖掉，是不是就长这样 ？OK 吗？好，所以这个东西实际上就是这一块啦，它实际上就是这一块，只是它把这一块怎样？
它把我们的这一块做了一个90度的旋转，好，然后呢，因为被剖面之后，这几条都会被怎样？都会被看到，都会被看到。然后这加长线我先关掉。好，所以相对的呢，我先把这些删掉，这些都可以删掉，我先删掉。这个东西如果你今天去移动它，它刚好就会装在哪里？它就是装在我们这个零件1的这个位置，有没有？有没有？是完全符合的。那所以实际上你可以怎样？你可以不用画啊。你其实你就是直接去以这个组合图的这个外形，去偏置出来，从这个地方，把这个形状给偏置出来就好了 ，OK 吗？好，所以这个我就不画哦，这个我们等下直接在这一区画，好，最后接下来是这个螺栓的部分，螺栓在这个地方，来螺栓的话，它是不是一样可以分成什么东西？它可以分成2个矩形。对不对？2个矩形，好，那这2个矩形一样，一个是6×10，一个是18×N6，对不对？所以 REC 一样把它改成白色的，来6×10，先打好，6×10，然后另一个是 REC 18×6N6，对不对？好，直接组合把它装进来，这里是不是有倒角？来，这里要注意哦，它是 N6，所以待会上下要各偏6，所以这边的话 CHA， 好，那这边的话 D， 我们的位标注倒角都是1，对不对？好，导进来，我们先把它炸了，炸掉。好 ，O 偏移6嘛 ，N6 的话就是6×10，0.6的位置把它偏进来，好 ，ES， 先把它延伸回来，再把我们倒角的线拉回来，好，这2条都是什么线？这2条都是我们细实线。好，这个地方实际上它应该是正常来讲是一个30度的倒角，但是这太小了，所以我们直接用片的，这个地方用片的 ，OK 吗？所以这边的话呢，我直接 CHA， 我就改成 D， 改成 0.5 的大小，直接用片的把它导过来，因为这个根本发现不了了，这真的发现不了。好 ，L 我们就直接，这里是不是有棍纹？这个东西就长这样子。它这边是有压花的，让你用手也可以转，其实应该有点困难。好，来，那这边的话呢，我们就直接大概在中心以上的位置直接拉一条线就好了，然后直接 H 给它点下去，选择这一区，把它的这个格式改成交叉式的，这里改成 0.2，好 ，OK 之后呢，我们就直接关闭填充线，好，这个 delete 掉，好，这个我们棍纹是不是就出来了？那内部的这个虚线其实可以不用画，因为我们组合图只是表示各零件的这个安装位置这个虚线你画了其实没有意义啦，它只是要表示它的安装位置。好，这个地方我是不是可以抓过来了？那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的这个试题的这个 B 组合图勋将零件6配置为 A 处，就是这2个孔位，实际上就是配置于我们这一个零件这个零件。好，那这边 OK 之后呢，我就 RO。选它，我先把它转上来好 ，CO 带会有2根，对不对？直接把它偷2根出来。好，带就是要装在这2个洞的，好 ，OK 吗？好，这2个洞的。好，那这些东西都 OK 之后呢，好，我们先来把刚刚所说的这一个零件先把它画出来。来这边的话呢，已经知道它的形状是一样，所以这里是6，对不对？这边是6，好，所以我先往下偏移6，好 ，O 偏移6。把它偏过来，偏一边就好，因为另一边待会知道。那这个地方实际上它没有给你，所以你直接用量的。这个地方量出来大概的距离就是27，好 ，OK 吗？所以这边的话，我就直接从中心线 O 偏移27除以2，好，偏过来，好，到这里 NA 复制性质，把它复制过来 ，FR 半径为0，把它修掉。这一区是不是出来 ？TR 空白键2下，好，这里修掉。好，然后这边是不是就 OK 了？好 ，OK 之后呢，它也有跟你说，来这个孔的大小是6.6，对不对？然后中心距是40，所以这边的话，我就是 O 偏移40除以2，也就是20，把它偏过来这里。实际上是谁？实际上你这个也不用偏了，因为实际上它就是跟这个孔是同心的 ，OK 吗？好，那这边 OK 之后6.6嘛，所以 O 偏移3.3，好，也就是我们刚刚看到6.6除以2，对不对？好。
好，偏过来偏过去，好 ，NA 复制性质，把它改成白线，好 ，TR 选择这里当边界，我们把这个修掉。好，这一区是不是 OK 了？好，那 OK 之后呢，我们就直接NI 近色，把这一些地方选起来，好，然后这近色过来，这样子就结束了。好，这个线其实你要拉不拉没差，因为等一下装上去才会看得到。实际上就是现在这个状况，有没有？它现在就是这个状况，也就是组合的这个状况。好 ，OK 吗？这样是不是很好对照了？就这一颗啦。等一下，好，这个零件点错了，这个零件。好，现在的状况就长这样子。好，这边 OK 之后呢，我们就先把这个齿轮的部分给装进去了。那这一根齿轮轴装的方式，你有很多种啊，你可以用线或者是用移的。我先用移的，那它一看就知道是怎样，它是这个，你看它的中心跟这里，好，是不是有一个交点？就是这个 Y 的一半，还有它的中心位置嘛，好，所以这边我就直接装来 M。你可以先移动它，选择这个，然后去选终点，往下拉，再去碰这个终点，然后往右拉，去让它锁到我们这个，有没有？这样就锁到了，对不对？点一下，好，直接把它装到这个位置，好，这样是不是就装进来了？好，装进来之后会有一个问题哦，就是你看一下，来我们对照一下，这根齿轮轴装进来之后，这个地方是看不到的，对不对？好，这个地方也会看不到。好，没关系，我们先把所有东西都装进来。这个，来，我们接下来装这个好 ，M 装进来。好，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好，先碰这里，再往外延伸出来。那这个地方我会建议你们怎样，把这个互锤点打开，然后最近点关掉。好，这样会比较容易碰过来。好，这样子移过来，或者是焦点也可以了，抓过来。好 ，OK 吗？好，那这里 OK 之后呢，你就可以去开始修了，有没有？这个东西它中间是没有任何线的，对不对？因为它会被挡住啊。来看一下有没有？这个齿轮轴是在最前面，这些线都会被它吃掉。懂我意思吗？所以相对的，你去对照一下，这里是不是都没有线？中间都没有线。所以 TR 我们选这两边当做边界，其实也不用啊，你就直接。这一条你就可以直接把它删掉了，对不对？这条如果删掉就太多了，所以你就 TR 慢慢修就好了。我们修到这个位置，这个把它修掉，这一条就没有了，对不对？倒角的部分也是一样，直接修掉。那这个地方就 TR 空白键2下把它修掉。来，这一区的线是不是就修掉了？是不是长这样？也就是你题目的这个状况啊 ，OK 吗？好，这边就 OK 了。好，这边 OK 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尾巴的部分。尾巴也是一样，来这个齿轮轴长这样，所以这边都没有任何的线才对啊。好，所以这边的话就 TR 空白键2下修掉。好，这里也修掉。好，不能修的就直接把它 delete 掉。好 ，OK 吗？好，那这一区是不是就 OK 了？那你再把我们这个不足的中间线把它拉过来。好，所以主零件有中心线就够了啦。好，剩下的就用拉的就好了。好，齿轮的部分大概是长这样。那这里它是有做一个局部剖面的，这边，这里有做一个局部剖面。好，这边的话我就直接 SPL 一样，我们就把它做一个局部剖面的动作。好，最近点我先给它打开，不然锁不到。这里，好，然后输入这一条，我就直接给它改成我们的剖面线。TR 选择这里还有这里当边界，把它修掉。这个地方可以直接修了，因为它刚好落在圆角上。好，这边 OK 之后呢，来一样，这个齿轮它会怎样？它会挡住你的齿条，所以你的齿条后面是被挡住的，有没有？齿条后面是被挡住的，所以这个地方呢，只要被齿轮挡住的地方，你就 BR 把它先断掉，断到这里来。这个地方断掉，这个先给它改成虚线，因为被挡住了，对不对 ？ES 空白键2下先延伸回来，好，也就是这个状况，有没有？这边它是被挡住的，好，那另外你剖掉之后，来我们去看一下这个，这个齿轮现在是长这样啊，你现在是把它剖了，好，现在的剖掉的状况实际上就是我看一下这样剖就剖不到，可以，好，现在状况就长这样子
我投影一下，我们现在就是它是从哪边破？从这个地方到这个地方，对不对？然后就是这样子。好，现在就直接切爆了，切成这样 ，OK 吗？现在状况就是这样。好，上面是被剖掉的位置，有切到肉的。那下面这个地方实际上就是我们的这个地方就是齿顶，这个地方齿根哦，那中间的线就是我们的中心线，所以我们还少这一条，就是齿轮的这个齿间的齿底的部分。好，那齿底的话我之前有讲过了。好，齿底我们去看一下，第10章。一般我们的正常的齿轮看一下，他有跟你说这是一个正齿轮那正齿轮呢有没有？正齿轮在这边，正齿轮就长这一种。正齿轮一般的齿形也就是所谓的标准齿质标准齿质，在我们的心智里面不小心拉到了。好，在我们的心智里面齿冠是1倍魔数，齿底是1.25倍魔数。好，那所以我们去看一下，它的这个魔数是多少？它的魔数是2，也就是说，如果我今天要去算它的齿底，也就是齿根的话呢，那是不是就从这里往上偏多少？就是齿底就等于n 去乘上1.25倍嘛，1.25倍魔数对不对？好，那这个 n 现在你已经知道魔数是2，所以是不是就等于多少？是不是这边的距离就是我们的2乘1.5倍，也就是等于多少？2.5，它是这样来的 ，OK 吗？这个是这样来的。好，那我们就直接偏来，从中间线往上偏来2乘上2.5是多少？讲错，2乘以1.25是不是2.5？对不对？好，所以 O 偏移2.5，先把它偏上来。好，偏上来，先 NA 复制性质，把它改成白色的，这就是它的齿底好，选这两边当做边界，直接把它修掉。好，这一区我们的这个齿轮的这个齿底的部分是不是就 OK 了？好，那这区就应该没什么问题了，也就是长这样子它现在的状况就长这样。好，齿底的部分。好，那我们就直接怎样？我们就直接把我们的这个齿条给装进来了。好 ，N 选择它，把中心直接抓到这个圆心位置装进来。好，这样是不是就很完整的被装进来？可是，一样这个齿条它是怎样？这个齿条它现在是被我们的这个齿轮挡住的，有没有？齿轮在它前面呢，它这样剖下去之后，齿条是被挡住的。也就是说，你这个地方会被我们齿轮这个齿形挡住，这样子。所以这一区它的断点这里是不是有一条线？它会断在我们的齿轮的这个挡住的这个地方。所以这边的话就是这一条了，好，就这一条，你就直接 TR 选择这两边当边界，把它修掉。好，这地方就长这样子。然后它们这个地方会重叠，待会会有很多重叠的线，我们再叫扫把出来帮我们扫一下就好了。好，那这边是不是就 OK 了？好，这里就 OK 了。好 ，OK 之后呢，我们装进来之后，好，这里也可以去上我们的这个剖面线，我们先把它随便上一下。好，先把这个关掉。好，这一区也给它关掉。好 ，H， 先随便上等下再去改。这个先改成这样子，这个先给它改成1就好了。好，先随便上。好，待会我们再去弄。好，那这里 OK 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是要去装置这个地方。来，这里又有一个问题，这边就是刚刚我们看到这个位置来，这个齿条它是这一根长这样子的，好，有没有？正常来讲这样，可是来我点掉，它会被谁挡住？它会被这个零件挡住，有没有？也就是说，这个齿条它下半部这个位置应该要是什么线？它会被挡住的话，应该要是虚线吧 ？OK 吗？是会被挡住的。好，所以 BR 把这里截掉。好，这个地方也截掉。那你看截掉是不是就因为它有2条线，对不对？所以会很麻烦。所以这边我们先全选，把它修改，扫把拿出来。
好，然后记得这个维持关联物件哦，把它勾掉。好，这个维持关联物件是勾掉的。好 ，OK 吗？是勾掉，维持关联物件勾掉。好，确定。好，你再试一次，它是不是就把重叠的线通通删掉了？刚刚也有很多重叠的线都删掉。好，ES 先延伸回来，把它改成我们的虚线。好，这个刚刚图层把它关了，所以它会这样子。好，把它打开就好了。好，这一区是不是就 OK 了？那这一区 OK 之后呢，我们再把我们的这2根螺栓装进来。好 ，N 直接去做一个安装的动作，来让这个中心直接抵住它这里，对不对？好，这个中心线你就可以直接拉出来了。好，这个地方一样哈，我们去看到螺栓的部分，它是不是会挡住你后面这个线，对不对？有没有？这后面的这里是虚线呐、好，这边虚线，好，所以这边的话你就 T 选择我们这个螺栓这边还有这个地方，把这边修掉，好，这里就 OK 了。好，现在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这一区哈，这几条线会有问题。来，这边是螺纹插进去的位置，所以在还没插到的位置都是孔。既然是孔的话呢，那它都是细实线。那但是这一区呢，只是螺纹的外面的阳螺纹的部分，也就是长在有没有这些地方它会挡住后面，所以相对的呢，你这里要去做一个修改，我这边要把它拉上来，这样子才对。好，这里也是一样，把它拉上来。其实这个没有拉没关系，因为它如果列印的时候，它会白线会重叠到它，可是内部就不行了，内部就一定要去拉动。来内部的话也是一样，我们去看一下，真正有螺纹的线是不是只有上面而已？好，上面就是露出来的位置嘛，那这边应该都是我们的这个细实线呐、好，所以这个地方的话要特别注意哦，它应该是要拉回来，就是整个地方都是我们细实线，也就是长这样子啦，哈，这个地方应该是长这样子的，就只有这2边是白的，其他地方都是蓝线 ，OK 吗？好，那这里可能要稍微，好，就拉白色这一条了。我想一下这个怎么拉比较好。这个地方拉过来，不然白线比较粗，它会把它重叠到这个地方一样拉过来。好，这样子，这样才完整 ，OK 吗？好，这个地方这样子才是完整的状况。好，那另外螺纹它是会挡住后面，你看这个线被挡住啦，这个交线的位置。好，所以这一条是不是也要碰到螺纹之后就停掉了？这也要把它修掉。好，这里是不是长这样子 ？OK 吗？好，这一区应该就是长这样子哦。好，那这里 OK 之后呢，我们一样同样的动作把它装进来，然后去做同样的方式去做修改。好，这个地方把它拉回来，这里拉回来，这里的话也是拉到这里来哈，这边也是一样拉到这里来。好，这样子是不是 OK 了？然后这里也是一样 ，TR 选择这里和这里当边界中间修掉。好 ，TR 选这2边当边界中间修掉，中心线拉到底。好，那这个位置是不是 OK 了？好，接下来呢，这里这个零件有破你零件也有破所以相对要不给它剖面线，当然要啊，对不对？好，我们现在上这一块那上剖面线之前一样，先把细实线、虚线、中心线通通关掉。好。那我们就直接上剖面线。首先零件1的部分来零件1的话呢，是不是这个地方、这个地方、这些地方都要上，对不对？好，先关掉。好，重复上个指令这一些地方是不是也要上？这个都是我们零件的位置。好，现在有一个问题同一个零件剖面线方向不能一样，所以相对的，这里会很重要的地方就是。我会希望每个方向都要错开。来，首先零件1和这个零件1要先错开。那我因为这个面积比较小，所以我会一样稍微给它细一点，然后我直接给它打90度，这样是不是这里的剖面线这里的剖面线就错开了，对不对？好，现在这个剖面线虽然说比较细，可是跟它又是同一个方向，所以这边我也是稍微转一下。可是转90度的话呢，它又会跟这里一样，所以这边的话我会选择怎样给它转个70度，OK 吗？剖面线间距不一样没关系，就大概就好了。这大概知道一下好，那这边也是一样这个面积比较小，所以我这里也可以稍微给它随便了就是细一点就好了。好，这个剖面区也非常的小，那这个我也是稍微给它，这个就还好，我就直接0.4好了。
好，这样比较清楚。好，这样子是不是就 OK 了？好，我们剖面也上来了，对不对啊？都没有重叠到，每个零件的剖面线方向和间距都不一样，就很漂亮。好，那这样就可以把灯打开。好，那这么一来，我们这个组合的位置是不是就大致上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哈？好，那没问题的话，我们就直接延伸 LEN。好，第一延伸3，把它延伸出去。好，这地方也延伸哈。好，这没有延伸的，给它延伸一下。好，这个根据它的题目哈，它是直接穿下来的啦，所以这边我就学它哈。其实这个没有穿下来没差，这个我就直接用拉的，点它往外打3，好，这样子就够了。好，大致上我们的这个形状长这样。这个如果没有对很齐，可以稍微给它对过来一下。好，那一样养成习惯，全选之后呢，用扫把给它扫一下，好，不然会有重叠的线段哈。好，这样子就 OK 了。好，先检查一下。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是直接把它做一个简易的标注了哈，应该是目前看起来是没什么问题啊。我先确定一下。好，这里那个中间线有几条，有几条中间线刚刚没延伸出去，把它延伸一下，刚刚没注意到。这里，这小问题哈，应该是还好。好，那 OK 之后我们就直接把它移到我们这个图里面去了，大概放在中间一点的位置。好，接下来要开始标注我们的这个箭号了哈。那我先故意给它弄成那个原始的状态。好，那箭号的标注呢，它这里是不是都有标这几个？那只是现在要把所有的这些零件标到右侧视图去啊，其实都是可以的。第3件在这里，第6件，好，第2件、第4件、第1件、第5件之类的，就把它一个一个给它标上去就好了。第6件其实这里也有啊，是同样的东西。好，那这个第6件实际上这里有2根，这里也有2根，所以第6件总共会有4根。好，这个第6件会有4根，所以可以标到另一个地方。好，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先在外面大概适当距离的位置拉一条线，好，拉一条线。好 ，L1，好，但是这个 L1 当你标出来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它这个现在是三角形的，可是我们在标注箭号的时候是要怎样？它是要小圆点，有没有？它是要小圆点的 ，OK 吗？好，是要小圆点的。好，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先把这一条删掉。我们这 L1 进入之后，这里是不是有个设定？按什么？按 S， 对，打 S。进来之后呢，我们去，这里是不是有3个地方，对不对？好，切到引线箭头这里，把这个封闭填满改成小圆点，确定。那待会你拉出来就是小圆点 ，OK 吗？好，首先第2件有没有拉出来就是小圆点嘛？好，第2件我们标到这里。好，空白键重复3个指令我们一样，然后这地方我也稍微给它小圆点这个地方刚刚没有设定到这个注解通常是5好，一样小圆点拉出来。好，空白键重复3个指令。好，那接下来是我们的这个10条这一件好，拉到这里，空白键，好，重复3个指令。好，那接下来是这一件，拉过来箭号记得不要拉直的，都一定要拉斜的，OK 吗？好，这个地方也有，对不对？好，空白键，重复3个指令，好，这是我们第1件。好，空白键，好，这样子就 OK 了，对不对？好，那这样子 OK 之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一条线给删掉了。那接下来我就直接 NT， 去打字，打在大概的位置。这个第1件就是2嘛，对不对？那这个地方我是习惯箭号用7，实际上这个大小是你标注字高的2倍啊，我们是用3，所以大小是6，但是我习惯用7，比较明显，所以这个就没有很重要，可以自己去选择好，这个我就先给它改成红色图层，然后移到适当位置，好，大概这个位置。好 ，CO 复制它，直接把它抓下来，好，沿着我们这个虚线给它抓下来到每一个箭号的位置，好，大概指向它的位置。好，这个是第2件嘛？这一根齿轮轴是第几件？
齿轮轴是第3件，对不对？好，所以这边就给它第3件。好，这个是第几件？这个是不是就是这个视图？就是我们齿条第4件，对不对？好，所以这边的话，这个就是第4件。好，那这个呢？这个第几件？这个长得像梯形的，好，这个，好，这个是不是就这一件？这一件，对不对？这是第5件，对不对？好，所以这就直接给它好第5件。好，然后接下来这一件是谁？这一件就是我们 A 处嘛 ，A 处所装的这一根，也就是我们的第6件，对不对？好，一样，第6件。那最后只剩下哪一件没有标到？也就是我们的本体第1件。好，这整个都是第1件，对不对？好，所以这边给它第1件。好 ，OK 之后呢，再去看一下哦。他说要怎样？你现在有建好了，你有剖面线的，还要标注变更设计 SY 的这个全高尺寸，也就是这一个尺寸 S60-115全高尺寸和 Y 好 SY 的变数以及全高尺寸嘛，对不对？好，就给它标过来哈。好 ，S 变数在这里，好，这 Y 变数讲错了，好，然后 S 变数是不是在这里？这个地方是我们 S 变数哈。然后全高尺寸是不是就从这里到最低点？好，就是我们全高嘛，没有拉好，这个地方到我们的最低点位置哈，好115，对不对？好，这么一来，我们这个组合图也怎样？好，大致上我们这个组合图也就完成了，好，大概长这样子 ，OK 吗？哦，这个我稍微改一下，就303。这里是303，这个有改。好，那我们303就教学到此为止哈。